工作原理及维修。我们首先来看看整机的工作原理，分两部分，一个是我们说话的声音就发送出去，一个是对方说话的声音我们要接收进来，就是接收部分了。我们先来看看发射部分，这绿色的就是话筒，下面的这个是话筒信号，这个话筒信号经过音频基带射频部分之后，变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叫做已调制信号，再通过天线发射出去。也就是说，就手机主板上那么多 IC， 那么多零件，音频基带 CPU 射频部分都是为了一个目标服务，就是要想办法把这个话筒信号变成这个已调制信号，再把它发送出去，就完成任务了。为什么要把这个话筒信号变成这样的已调制信号呢？因为我们说话的这些音频信号，它本身频率是很低的。频率低的话，它就有个特点，你频率越低，它的穿透力就很差。比如说我们说话的声音，隔了一堵墙之后，它声音变得很小了，甚至听不见了。我们大家都知道，像那个119的那火警的那个车的警报声，它是很尖的，那种就是频率很高的，就相对于我们说话的声音频率要高。为什么那个报警的声音要选择那么尖的声音呢？就是因为就频率高的信号，它穿透能力比较强，它可以送到更远的地方去，让大家远远就听到那里报警了。为了达到可以传到更远的地方去这个目标，所以要把这个话筒信号变成一个高频的信号。怎么变成一个高频的信号呢？我们来看看这个图，上面这个频率低的就是话筒信号了，那么中间这个频率高的，我们叫它是载波信号。所谓的载波信号就是运载工具的意思。比如说我们要去广州，一个人要去广州，那我们坐动车过去，这个载波信号就相当于一个动车，这个话筒信号就相当于一个人。把这两个信号混合在一起，就变成了下面这个已调制信号，就相当于一个人坐上那个车了，坐上动车了，可以出发了。这样一个把一个低频的话筒信号变成一个高频信号的过程，就由基带跟中频部分的完成。除了要把这个话筒信号变成一个速度更快的高频信号之外，我们还要把它变成一个更大的信号，才能顺利的发送出去。射频部分有一个功放的 IC， 也就是功率放大的意思，它的作用就是为了把这个信号变得更大。基带 CPU 跟中频就负责把这个话筒信号变得更快，变得频率更高，功放就把这个信号变得更大。这样的话，这个信号又快，它又大，就能顺利的发送出去了。这个就是发射部分的一个工作过程，我们大概了解一下。下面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接收部分的工作过程。那么这个接收部分就刚好跟发射是反过来的。天线接收到的一个已经调制好的信号，经过射频部分，经过基带，再经过音频 IC 处理之后，就分离出来这个听筒信号。这个听筒信号再驱动这个听筒发出声音。接收跟发射刚好是两个相反的一个过程。
发射的时候就是要想办法把一个低频信号变成一个高频信号，把它发送出去。接收的时候就是要把一个高频信号把它还原出来，把那低频信号有用的信号把它分离出来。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只需要大概了解一下就可以，不需要详细知道它为什么。比如说这个信号经过发射功放之后出来之后，它变大了，功率变大了，信号变大了，但是为什么会变大呢？我们不需要知道它为什么，我们只需要知道你这个信号经过功放之后它信号变大了，所以可以发送出去。但是你为什么会变大，其中的里面的详细过程我们不需要去了解它，因为对于我们做维修来说我们不需要知道那些东西。但是我知道你这些信号要经过这个功放放大之后才能发送出去。知道这个基本的过程之后，反过来假如这个功放出现问题了，损坏了，那我们就知道它会造成什么样的故障。因为这个功放是用来放大这个信号作用的，如果这个功放损坏之后，那么这个信号就不够强大了。不够强大的话，在一些信号弱的地方你就可能打不出去了在信号强的地方可以打得出去，去到信号差的地方打不出去了，它不够力了嘛。或者说你打得出去，对方听到你是断断续续的所以这个过程必须要知道。知道这个过程之后，就有助于我们判断这个故障，它的故障在什么地方。下面我来举个例子说明。比如有个客户反映他的手机信号显示都是满格的，但是他进了房间他打不出去了，他跑到外面来他是可以打得出去的。这很明显就是发射部分它功率不够了，就是强度不够。你进了房间之后，因为它那墙壁对信号是有衰减作用的，那么手机上显示那个满格信号，它代表的是什么呢？就是接收信号。这个一格、两格、三格、四格，这屏幕上显示这个信号强度指的是接收信号。那么发射信号强不强，在手机上是显示不出来的。下面来看看射频部分的基本结构，也是两部分。一个是接收部分，从天线接收到的信号经过天线开关之后送到滤波器，经过滤波器滤波之后再送到前置放大，这个信号放大之后再送到中频 IC。 一个是发射部分，从中频 IC 送出来的发射信号经过功放放大之后，再经过这个滤波器，再经过天线开关之后从天线发送出去。这个天线开关就起到一个转换作用，就是让这个接收部分跟发射部分不要同时使用这个天线，而是轮流使用这个天线。如果两个都同时使用这个天线，就会造成互相干扰。了解了这个基本结构之后，我们就会知道当这些 IC 或者零件损坏的时候大概会造成什么样的故障，心中就明白了。比如这个天线开关，由于这个接收信号跟发射信号都要经过这个天线开关，反过来说，如果天线开关损坏了，它既可以造成接收信号很差，也可以造成发射信号很差。接收信号差就表现在这个手机上的接收信号只有一格两格不会满格信号，比别的机器总是要少个一格两格。如果是发射信号差，
就表现在什么呢？比如说话的时候，对方听得断断续续，这个信号看起来是很强，满格信号的，但是打电话很难打得出去，要打2、3次才打得出去，或者说在室外的时候可以打得出电话，但是跑到室内的时候就打不出去了。这个接收的滤波器跟前置放大就会造成接收信号只有1格2格，比别的正常的机器要少个1格2格。当然也会造成完全没有接收信号。这个发射功放跟这个滤波器一个损坏，就会造成发射信号弱，就跟那个刚刚的表现差不多，就是信号在满格的情况下都很难打得出电话，通话的时候对方听不清楚，听得断断续续，还会造成完全没有发射，无服务。如果中频 IC 出问题，一般都会造成无信号、无服务了，很少会出现信号差的情况。信号差一般都是由于这个通道出问题了，比如说这个接收信号，这个通道从天线过来，到天线开关，到滤波器，到前置放大，这个通道出问题了，就会造成信号差。发射部分也是一样，这发射通道功放到滤波器到天线开关，这通道部分出问题才会造成信号差。中频 IC 很少会造成这个信号差，中频 IC 出问题通常表现为没信号、无服务。下面我们来讲一下快速维修信号故障的方法，以最快的速度判断故障的范围在哪里。如果装卡之后是完全没有信号的，直接就显示无服务了。我们首先在这个拨号界面输入米井06井，如果是有这个串号出来的，就说明基带部分正常启动了，这问题就出在射频部分了。如果按米井06井是没有串号出来，按米井06井是没有反应的，就说明基带部分没有正常启动。有几个方面的原因。第一，基带 CPU 虚焊会损坏，虚焊的可能性是最大的了，虚焊的情况也是占的最多的，就是基带 CPU 虚焊，我们可以重装基带 CPU。第二，基带电源虚焊会损坏，我们可以更换一个。第三，基带码片的元件出错了，我们可以用工具修复一下码片。如果按米井06井有串号出来，就说明基带部分是正常启动了，问题出在射频部分。下面我们来讲一下射频部分的快速维修方法。在前置放大前面接一条20厘米左右的起跑线，就相当于在这里接了一条很长的天线。在这里接了一条很长的天线之后，这个信号就可以直接从这条天线进来，直接到中频 IC， 可以正常工作。另外，在功放前面也是接上一条20厘米左右的起跑线，相当于在这里接了一条发射天线。这个信号从中频 IC 出来之后，直接通过这条天线发送出去了。如果接了这2条天线之后有信号出来了，那么就说明中频 IC 这部分是好的，是正常的，问题就出在这条天线的后面，前置放大、滤波器天线开关或者是功放滤波器
那么问题是出在接收部分还是在发射部分呢？那么很简单，我们会先拆掉一条天线，比如说我们把发射部分这一条拆掉看看，看它还有没有信号。如果拆掉发射部分的这一条天线之后没有信号了，那就说明这个问题就是出在发射部分了。因为装了这条天线就有信号，拆掉这条天线就没有信号，就说明中频 IC 出来的发射信号无法通过功率放大再从天线开关发射出去，而是从我们这个接的这条假天线发送出去了。知道这个问题出在发射部分之后，我们再把这个发射部分的这个假天线移到功放的另外一端接上去看看还有没有信号出来。如果在功放的另外一端接上假天线之后，如果没有信号了，就说明什么呢？就说明问题就出在功放这部分了。因为在这头接是有信号，这头接就没有信号了，就说明这个中频 IC 出来这个发射信号无法通过这个功率放大。如果在功放这头接上天线之后还是有信号的，就说明功放也是好的，问题就出在后面这个滤波器或者天线开关了。我们通过这个天线接上假天线，这样去测试它，可以很容易快速的找出它的故障范围。发射部分可以利用这样的假天线来快速定位它的故障范围。那么接收部分同样道理，也是可以这样的同样的方法去快速定位的故障范围在哪里。在图中的 A、B、C 这些测试点就是可以用来接上假的天线来快速定位的故障范围了。首先在 A 跟 A 这两个点接上两条天线，接了天线之后，如果没有信号，就说明问题出在中频 IC 这部分。如果有信号，就说明中频部分是好的，问题出在后面的这些接收通道或者发射通道上面。再通过拆掉 A 或者 A1 这里的天线来判断问题出在接收部分还是发射部分。如果拆掉 A 这一点就没信号了，就说明问题出在接收部分然后我们就一级一级的移动这个假天线来判断它故障范围在哪里。下面我们就以 iPhone 6为例，来详细讲解一下这信号部分的维修技巧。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 iPhone 6的信号部分的方框图。这个图我们也有上传到论坛去，大家可以下载下来看一下。我们的网址是 CPU 668 www CPU 668.com。首先我们来看接收部分的，那么右上角这个 LOWANT 这个圆孔就是那个天线接口了。天线接收到的信号，这个 ANTE 这天线接收的信号，首先经过这个天线开关 UASM-RF， 这个是天线开关了。经过天线开关之后，就送到这个 UDSM-RF， 这就是前置放大。它把这个信号放大之后，再送到中频。
这 UWT2RF 就是中频 IC， 很简单一个流程。我们再来看一下，接收的信号经过天线开关，分成两路，一路 LB， 一路 HB， 送到这个 UDSM， 这就是前置放大。前置放大之后，就分出很多信号 ，B1、B4、B3、B25 等等。这些是什么呢？这是频段，其中的一个频段。因为它这个手机，它内置了很多频段，因为它这个机器它是销往全世界的，很多运营商，每个国家的运营商使用的频段不一样。那么我们国家用的是什么频段呢？大家可以在网上搜索一下，比如说移动4G用什么频段，移动2G用什么频段，或者联通4G用什么频段，大家都会在网上搜索的。我们看一下，这就是我们搜索到的，你这可以搜索。我们主要关注的是3个频段，一个就是移动4G它用什么，移动2G用什么。比如我们在这里查到，这个 GSM 就是2G 的了，联通2G、移动2G 基本上都是用 B8。那么联通跟电信4G、3G 都是用的 B1、B3， 这个是移动4G 的。38、40、41用的移动4G 的，大家可以在百度搜索一下。接收部分就全部大家都是公用的，从天线到天线开关，再到前置放大，再到这个中频，全部频段都是这样通过这里同样的地方，这就是接收通道了。那么发射通道，它就是分开来的了比如说这个 B7、B40， 一个 B13、B17经过一个，这些就是各种频段的功放。比如说有 2G/PA 的，这就是 2G 功放了。这有 LB/PAD 的，就是 B8、B20、B26 这个功放，发射功放。比如UHB/PAD 就是 B7、B40、B38、B41， 就发射功放。所以发射部分它是分开的，我们重点的要掌握的一个是2G 发射通道。2G 信号，我们看2G 信号这个发射通道，从中频 IC 出来之后，这个2G 信号，两路2G 信号，一路 LB， 一路 HB。LB 就是900兆的那种我们最古老的那个频段以前叫做全球通的了，900兆的 LB。所以我们以后修，因为这个 LB 2G 这个发射信号是所有运营商都有的900兆。遇到没有信号的，我们检查这一路，重点检查这个 LB 2G 这个发射信号。从中频 IC 出来的这个发射信号，2G 发射信号，经过这个2G 功放，再到这个天线开关，再从天线开关发射出去，从这里发射出去。这就是2G 的发射通道。移动4G 的发射通道是哪一个呢？因为刚刚我们百度查了，移动4G 的是这路38、40、40，这路就是移动4G 的。那我们在这里查到是这一路 B40、38、B41，这个移动4G 的发射信号从中频 IC 出来之后，
经过这个 USB PAD 啊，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叫做4G 功放，移动4G 功放。经过这个4G 功放之后，再送到这个 UHBS， 再从这个 UASM 再到这个天线发送出去，这就是移动4G 的一个发射通道。那么联通跟电信的用的是 B1 跟 B3， 联通电信的3G 4G 用的 B1 跟 B3 啊，我们查一下，这个 B3 是联通跟电信用的频段。从中频 IC 出来的 B3 跟 B1， 经过这个 UMB PAD， 我们也可以叫做联通3G 功放、4G 功放。经过这个 UMB PAD 之后，就送到这个天线开关，再从天线发送出去。这个就是所以我们重点掌握的就是 UMB PAD、UHB PAD、U2G PA 啊，这3个功放是我们重点要维修的。因为其他的话，比如说像这个 VLB， 它的频段是 B13、B17、B29、28，这些是国外用的啊，别的国家用的，别的运营商使用的啊，我们中国是没有用到这个频段的，所以这些东西是会拆掉不用的。那么这就是它接收跟发射的基本的一个信号走向。我们要快速维修信号问题的话，它的信号走向我们要知道从哪里来，经过什么地方，再到什么地方去了。如果出现信号故障呢，它就是那个通道有地方它过不去了，所以就造成了信号故障。信号故障的话，我们又把它分成2种。第一种，它是完全没信号的；第二种，它有信号，但是客户反映说它信号很差。我们首先来看信号差的。信号差的话，又分为接收部分信号差跟发射部分信号差。那么接收部分信号差跟发射部分信号差怎么分辨呢？我们手机显示的那个信号条，一格一格的信号条，它上面显示的就是接收信号的强度。比如像这里，这个中国电信这里多少格？5格信号。那么这个信号条就表示的是什么呢？就表示的是接收的强度，发射强度是在手机上看不出来的。很简单，我们用个简单的方法，比如说那客户反映他说信号差，那我们就跟一个好的机器对比一下。一个好的机器它有5个信号，这客户这个有故障的机器它只有2格3格，那么就表示是接收通道有问题了，接收信号比较差，接收通道有问题。我们前面讲过了用那个假天线的方法，我们一样用这个假天线，很快就测试出来它是在哪一级出问题了。
如果是接收通道有问题，比如说个客户的机器跟个好的机器来比，它只能少个1个2个，就说明是接收通道有问题的。那接收通道是这个天线出来之后，经过这个天线开关，经过前置放大，再到中频了，那么它问题就肯定是在天线开关到前置放大这一部分出问题了。因为中频部分的话，中频跟基带部分，它通常不会造成说信号差的问题，它出问题了，它要么完全没有了。我们用假天线要用什么卡呢？我们要用什么卡也是有讲究的。如果客户的机器它是用移动卡的，我们就用移动卡来测试。因为这样的话修好的话，才不会说到了客户手中又有问题啊。我们用的是联通卡来测试的，客户是用移动卡。如果客户是用移动卡的，我们也是拿同样的移动卡，跟一个好的机器也是用移动卡对比那个信号啊。你不要说用移动卡的信号跟联通卡的信号来比。如果客户是用移动卡，它显示的是那个就2级信号差的，我们就用查2级信号那一路。接收部分的话就是 B8 这一路。我们首先用一条假天线，在 B28 在这个位置接一条天线出来，接个20厘米左右。接上天线之后，如果信号强度变好了，跟好的机器一样啊，满格信号了，那就说明问题就出在这一部分了。这个信号无法通过天线开关，无法通过这个前置放大再送到中频去，我们这信号是直接从这个天线，我们接的假天线接收过来，直接到中频了。我们再把这个假天线接在这个往下面移接在这一端，接在 LB DIV 这一路，接上这个天线之后，如果是信号没有改关的，就说明这部分有问题，就是前置放大这部分有问题。从我们这个假天线接收到的信号无法通过这个 UDSM。如果我们接上这个假天线之后，信号很好，信号进场了，那就说明这个 UDSM 这部分是好的。我们这个假天线接收的信号经过这个 UDSM 送到中频去了，那问题就出在天线开关这一路。简单来说，我们用假天线测试2个点，在这个前置放大的这一端跟这一端分别接上个假天线，我们马上就可以确定这个故障范围在什么地方。那我们来看一下在实质的那原理图，看一下要接在什么地方。比如我们要接这个前置放大，接这一端的话，我们就找 LB DIV 找这一路，我们找到。
我们先找到这个 UDSM RF。U DSM， 我们找到了，这就是前置放大。这 ANT2B、ANTHB 啊，我们看到这个刚刚在那方光图里面看到那2路信号。我们首先在2路。如果我们要接这端的话，就接在这个 B8、B28、B 接路信号。但具体要接哪一点呢？我们查一下。你查一下。我们就接在与它相连的。我们可以看到。这 B8 信号经过2路4825之后，再经过这个 C4823，再送到那个 IC。那我们可以在这点上，我们会在这点接上那个天线，这点接上那个假天线，就等于是在哪里接呢？等于在这个位置接了，因为我们查的是 B8、B28那一个。在这里接上一个假天线，如果信号好，就说明这边就是好的，因为我们这个信号是从比如我们从这里接个天线，我们从这里接个天线，从这里接个天线之后，如果信号正常了，就说明这部分到中频啊那一部分之间是没有问题的。那问题出在这边，就是从天线开关过来那一边到前置放大那一边，我们就检查这个通道，比如说是不是这个 C2823、C4823，这个电容掉了，这个信号就过不来了，这边的信号就过不来了。如果在这个信号，在这个点接了个天线之后，信号恢复正常，我们就找下一级。从这边接了信号正常之后，我们就接这一端，接2路 BDIV 这一端，看它信号有没有。如果在这段接上天线之后，信号正常了，我们可以判断这个 UDSM 也是好的，对吧？这个信号通过这个假天线经过 UDSM 送到中频去了，问题就出在天线开关这一部分了。光在这边接了之后有信号，我们再接下面，我们在这一端再接。我们在这一端接个天线，刚刚是接的这一端，这个 B8 接路。如果在这一端接了一个天线之后，信号是没有的，就说明这个 UDSM 有问题了。我们这个天线接收到的信号过不去了。
如果在这端接了天线之后，信号进场了，就可以判断这个 UDSM 就前置放大，它工作正常啊，这部分是好的。我们再往下一级，我们查了这个图纸，这个信号从天线开关出来之后，就直接到了前置放大了，它中间是没有零件的，也就是说没有地方可以接这个假天线的。我们可以把这个天线关拆掉，在这个第19角接这个假天线出来。因为刚刚在前面这一端接了假天线之后是有信号的，那就说明这一点到中频之间是好的。问题就出在这个前置放大跟天线开关这两部分。如果判断问题出在这个前置放大跟天线开关之后，我们要动这两个 IC 之前，那么首先要先排除它的供电问题，比如这个 BATT VCC 经过这个 L4608 再送到这个 UASM RF 送到这个天线开关来的，这个电感L4608就很容易腐蚀损坏的了这个电感是可以短接的。检查一下这个 L4905 有没有损坏，如果这个两个电感其中有个损坏的话，那么就会造成其中的一个不正常工作。排除了这两个供电问题之后，我们首先把天线开关拆掉，因为这条 LB 接路它中间没有零件，所以没地方接那个假天线，而且这天线开关要比这个前置放大更加容易损坏。因为天线开关它的底盘材料是用那个陶瓷做的，陶瓷是很容易损坏的，摔的时候很容易破。所以我们首先拆掉天线开关，然后在天线开关的19角接上这个假天线。如果接上这个假天线之后，信号有了，就说明什么？就说明它那个前置放大是好的，因为这个信号先从假天线这里进来，再经过前置放大送到中频去了。如果没有信号，就说明这个前置放大这部分是有问题的，这个信号无法从这个前置放大通过。下面就来讲一下发射信号差的维修方法。发射信号差就表现为以下几个方面，比如客户反映手机信号满格的，但是经常打不出电话，打通电话的时候经常断线，打通之后对方听到断断续续，听不清楚。有的时候在室外可以打得出电话，但是跑到室内就打不出电话了。像这些情况一般都是发射信号比较弱造成的了。维修发射信号差的方法也是一样，用假天线。我们首先检查这个2G 这个通道，这个是2G 功放，这中频 IC 出来的这个2G 信号，就是 LB 2G。我们首先在这一点接上一个假天线，
我们再查一下原理图。这个 UWTR， 这个就是中频 IC 了。中频 IC 出来之后，就 OUT 就是输出的意思了。这信号从这里出来，再到了这个 C4104，经过这个电容，这个就是2G 的发射功放。我们就在这个 C4104这个地方接个20厘米左右的起跑线，作为一个假天线。这个地方接天线之后，如果是信号正常，那就说明中频那一部分是好的，问题就出在2G 功放之后。就2G 功放出来之后，这个就是输出了，这个 OUT 输出的意思。这个输出信号，现在从这边输入，从这里输出，输出之后，经过这个 L 路4101，我们看它送到什么地方去了。我们可以在这一点，截一条天线出来，在这个地方接了天线之后，如果信号正常，就说明这一部分功放部分是好的了。如果在这个地方接了天线之后，信号不正常，信号是没有改观的，那就说明功放是有问题，我们就把它更换了。先排除供电之后，再把它更换。如果接了天线之后，信号是正常的，那么功放部分是好的，问题就出在前面一级那个天线开关这里。你看，这个就是天线开关了，中频信号，中频部分出来的信号，经过发射功放放大之后，再经过这个天线开关，天线开关之后，再从这个天线发送出去了。无论是接收还是发射，我们都可以通过给它加上一个假天线来判断它的故障范围，而且这个方法是适合于任何的手机。另外一种情况，信号有时有，有时没有，经常会自动搜索。有信号的时候就满格的，一切正常的，没信号的时候就完全没有了。像这种情况，一般就是中频基带 CPU 跟基带供电的问题了。基本上是这3个 IC 有某一个虚焊了，我们可以把它加焊一下，把它更换。另外还有一种情况，有些机器它用联通卡它有信号，但是它用移动卡它就没信号了。像这种情况的话，一般都是出在发射部分，因为接收部分的话，大家都是同样的一个 IC 通过的。比如说天线过来之后，到天线开关，
再到那个前置放大，然后再送到中频去了。那么它这个通道大家是一起的，但是发射部分的话它是分开的，比如说移动2G 的一个通道，3G 的一个通道，联通3G 的一个通道。比如说你让移动2G 功放损坏了，但是你装联通卡的时候，它有3G 网络，因为它用的是3G 功放。当然也不能完全排除是接收通道问题，因为它接收通道的话，从这个前置放大出来之后，它很多频段，每一个频段的通道，它中间都要经过一些电感电容之类的。那么如果对应的它又经过了这些电感或者电容损坏了、脱落了，它也会造成这种情况某个卡有信号，某一种卡没有信号。总之，不管是哪一个卡没信号，我们维修方法都一样。比如有个客户的机器，他装联通卡是有信号的有3G 网络，但是装移动卡就无服务。很明显，2G 通道有问题了，2G 网络有问题了，我们就把假天线接在这个2G 通道某一点上面，来判断它故障范围在哪里。又比如有个客户他用移动卡没有4G 了，之前好的情况下它是有4G 网络的，后面没有4G 网络了，那方法一样，我们找到4G这个移动4G 对应的频段，它是 B41，那么我们就在 B41的这一路这个接收通道跟发射通道都接上这个假天线，一级一级的测试，确定故障范围，然后再只是检查确定好的那一部分问题出在什么地方检查它的供电或者更换对应的那 IC。我们就是用这么简单的一个工具，就是一根气包线，就能秒杀一切的信号故障。这个气包线就跟我们之前讲的那个松香这么不起眼的、这么便宜的一个东西，堪称维修界的2大神器。那么松香它就是秒杀一切短路故障的神器，气包线就是秒杀一切信号故障的神器了。所以这2大绝招，大家仔细的领会一下其中的过程，是非常有用的。